各位好，咱即马开始上课哈，大家请起立。好，大家请坐。大家兄弟姐妹平安，辛苦，非常辛苦哈。这几天无论是风还是无同款的天气，但是为着台湾民政府，大家对民政府的信心，起来参与这个真大台湾历史创造的契机，这拢是咱的历史。诶，改革，这个都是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故事，有自己的历史，个人的历史，无论是个人的历史，还是环境的历史，你的祖先的历史，还是种族的历史，不论是任何环境的历史，你必须要参与一脚，参与。会当感觉，这就是生命。你若无参与，这个生命无彩工。所以，我们每一位都有生命的历史故事。就像我当一个牧师，很多教会的长老执事，还有我同工的几个牧师说：“奇怪，你做牧师是安怎参与？”迄、那个台湾民政府还是政治的事件，我甲伊讲，唔是政治的事件，是历史的一页，历史的一页，是历史，你必须参与生命，才有它的价值在。我们昨天长唔是大新闻，曼德拉，这曼德拉。在加压27年，他本来用恨恶来改革，但是他发现用恨恶不是可以真正改变一个历史的价值存在，所以他用生命，他用和平，他用公义，因为黑人跟白人都是上帝给的生命，没有一个是真正你是高低的。所以曼德拉，英国受到英国、法国、美国，那掌就下半旗，连联合国有一分钟默哀，这标示曼德拉他真的是参与生命的历史。今天是台湾的历史，真悲哀。为什么那么悲哀？因为。过去不同的统治者，没有一个统治者把台湾成立为一个主权的国家，或者是有主权的一个地方的政府。所以难怪满清时代的时候，都会把说：“台湾的迄个土著民族是化外之民，甲我。”甲阮迄个清朝满洲国家无关系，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也发现，在1900年的时候，有一个百万，他们那时候日本时代，把几个族群的。非常有名的头目也参与到英国伦敦那边看博物馆，做一个导览，发现这个后来的日本的 NHK 就形容说：“哦，这个像猴子戏猴的那种团聚一样，把原住民把高沙族当作成为。”
好像猴子在戏耍一样来看，把它当作动物园。后来姓高许月妹一个排湾排湾族就在那边哭着，因为想到祖先的痛苦，祖先那个最残酷的历史，想到的时候底下哭，哭到无人知影内底的心情。这个哭哭是代表他真的是生命的焦点，在他的祖先跟他自己的生命的一个焦点交界点，发现真的是想到祖先的那种的辛苦，然后被戏弄，被 NHK 戏弄为这是好像猴子在游戏一样，这个就控诉 NHK， 因为 NHK 受到这样控诉的时候，那这位台湾族的徐月妹老姐妹呢，她就这样胜诉。那胜诉表示说，我们不是猴子，我们是真正人的生命。所以好像是被罚了二十多少，80万一百万的日元，但是将近了28万左右的新台币。所以你自己发现被人歧视、被人看不起的时候，你真的可以用生命来去反映出你生命的价值。所以一个人的生命真的有价值，无论黑奴、白人、高沙族、平地各族群，都是上帝给我们的真有价值的生命。所以今天我们参与这一桩非常伟大的事迹，实在是真的是可以改变台湾真正的国际地位。所以林秘书长他有这样的远见，因为过去这样整个那么多的统治者没有把台湾当作主管的地位。还好在日本时代的时候，在1937年还用皇民化，因为过去虽然跟我们高沙族有10年的游击战队，说奇怪，这里高达卡沙哥怎么那么厉害，花了10年才被征服。因为一般的美国马后还是加拿大马后，对印第安拢是1年2年就解决掉，但是安怎达卡沙哥在台湾要用10年的时间来征服，表示是非常勇猛的，因为把台湾自己当作自己的土地。所以有几个牧师说，那这样的话为什么一定要外来统治，我们自己高沙族是我们自己台湾的主人啊，我们可以成为一个国家。问题是部落和部落无联系，无什么关系，拢是有对敌，对敌都是对敌的敌对敌，部落之间、族群之间。所以秘书长讲说，我们当时的高沙族部落没有办法成型为一个国家，是因为部落形态的成型。连自己族群都弄不好，都没有被征服的一方，实际上是交通的问题啊，拢是住伫山顶啊，我家己生活就好啊，反正跟我山猪飞鼠跟我一起底下啊，都可以一起生活啊，野菜都有哦，还有阿米斯达特贡哦，太多的野菜都可以一起生活，那怎么可以做一个例子呢？也事实听到在太平洋战争的时候，我们也听过，或许有的有听过，或者是还没听过，在战争时期呢，
高沙族的义勇军呢，特工队，他们用动物、用野菜来度过那几年的野战生活。日本人呢，还有让台湾人、河洛人、哈港人，哇，这个这被当这样，没事吧？这不能吃啊！高沙最高沙对高沙族来讲说，这怎么不能吃？杀、抬、烤就胖胖了啊！就他们本来说不敢吃，因为我们高沙族，特别是我爸爸八十几岁这一辈的哈，只要抬到山地而且山羊，第一个他们杀的是什么，你知道吗？一定把那里面的肺还有肠，特别是飞鼠的肠生吃。那飞鼠我在小的时候，飞鼠的肠我也生吃，现在马上也当家。那当然北地人哇看到那个不吃鬼会生生的、哦、这个生生怎么可以吃。但是在那个时候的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果日本人还有台湾人不得不降服高沙族，那不吃会夭死哦。那时候就他们开始学习高沙族的精神，所以那时候就他们互动非常好，所以一起作战，一起流血，一起战争打拼，然后野菜也是敢吃。所以到现在你膝盖不好腰痛不好，都是说中药哈。我今天要换一个观念，是我们真正的山药，不是中药，不是中国的药方啊，对不对？像那别当做，别当讲台药呢，台湾的药啊，为什么一定要中国中药呢？所以这个我们要重新改变。当然对不起在座的，假如说中药医师哈，我们的观念可能不一样，但是属实是不是对中国来那个药方，是不是在中国，是不是在台湾啊，不是在中国了。那么多的药方，很多台湾的地方都有，有没有找到？我们这边有没有中药医师？你们是不是非得要到中国那边拿中药？我，哎，没有感应啊。那你们有没有去把脉啦，或者是去买一些中药的？那是不是中国的？不一定啊，所以那个名都被中国中毒了，都说中药是这项刷定吓你这样。我岳母是塞雷人，那有到我山上，他一定会去找野菜山药。亚父这真好，亚父对这个对膝盖好。你看我这样想，不是中药啊，是咱台湾呢、啊，在山顶啊，所以这个观念哈、哦，重新来思考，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台湾民政府要新的路线、新的生命、新的一条活路，安尼好唔好？好，好唔好？好，这就是咱台湾民政府的契机，所以今仔日来认捌台湾治理当局，实际上就是美国在按照旧金山和平条约23条的，美国是台湾主要的占领全国，而台湾是美国的主要的占领全国。那这个地方呢，实际上美国就已经告诉他，你们只不过是治理当局，好，那这个治理当局是只不过是管理来对台湾人的生命。很可惜，68年来的历史，
不但没有好好照顾，不但没有把人的生命看得更清楚，没有把土地归还给被占领的那些本土台湾人，所以今天我们重新改掉真正的历史。我们看看流亡中华民国殖民政权68年的历史掌控中，在他的体制下，或者在他的架构下，在对咱初级班一礼拜三工两枚，还是高级班搁增加三工两枚，大约2周的时间来改变咱的观念，实在是勉为其难了哈。但是我们看看，我们仍然还是会给一些搞混呢。不是有一段时间叛徒的台湾政府，那是他们独立台湾独立派的，他们用这个蓝色一样哦，哦，美国台湾政府哦，看起来咦，有的人对我们台湾民政府不清楚的是会搞混，哎，奇怪，台湾民政府的车是安怎被警察拖去了？实际上，这个就是已经跟我们完全不一样的台湾独派的一个台湾政府。现在台湾政府已经没有什么声音了，听说他们又在分裂，啊，听说他们的重要干部又分裂。我们有一个最先担任我们高沙，那时候是高沙州的原住，那时候还没改称为高沙族，称为原住民州州长，前面的吴念田，他现在不但离开台湾政府，还自己在边传销了，哦，不过听说还是一直在破坏我们台湾民政府，所以他是住在台东的，台东花莲多多少少也受他的影响。不过这些都是要让我们搞混，那搞混到让我们自己说，哎，在中华民国的体制下，或者在治理台湾治理当局的掌控之下呢，很多事情真的是不公义。不要说，我们也听过苗栗大埔事件，然后最近的清境农场在南岛关也是赛德克巴莱那个故乡，本来是很清静，哇，我前几天我这样打 Google 的时候，哇，里面的餐厅啊，我是最健美的人齁，在那边住宿齁，啊，真的很豪华，难怪那么多人就跑到清静农场。130多家的清静农场，真正只有合格的，听说只有4家。你看，而且是高危险的，都是在这个地方。你看，已经侵占了228公顷，然后危险区的这个地质灾害区有92公顷，蛮宽大哈。这些是因为台湾治理当局这个流亡政府在他们的掌控管理之下造成，都是官说文化，都是把关的问题。不是前些时候下面毒粉毒素的奶粉啊，还有更多的化学名称啊，都已经毒到我们不晓得已经吃了毒性几十年了。只有一句话，把关的问题，拢是这个流亡政府的把关，你拢是红包文化，红包文化当然就更多的把关的问题，所以到最后，我们没有把真正台湾人民的生命当作真正的生命来看。所以台湾民政府执政的时候，这些都要改变，
没有什么红包文化，没有什么把关文化、官说文化，不然的话鞭刑、哦、秘书长讲得非常清楚，鞭刑哦，哦，鞭刑一拜两拜哦，一个月两个月袂当做，袂当工作的。然后我们看看，过去年万台二肉的天狗部落，本来是说土耕，土地耕种改变哈，迄、哦那个土耕法。哦，迄、那个天狗部落，特别两百个人。底下啊，看你欢喜，因为我是我部落的斜对面，哦，欢喜到一个人一个家族呢，只要你有几瓶就给你补偿，哦，有的念十班、二十班、五十班、一百、两十班，哦，一百、二十班都有，哦，拿到哦欢喜个，结果过第二年呢？120多万的，你要因为土地变更法，你原来在山顶的土地本来无虾米价值的，对不对？哦，改变土更法以后，一坪已经增加了几倍，所以你这个土更法从五年前开始算到今年，差不多用五年的时间。来去你的土地的增值法呢，你必须要再缴纳，必须要缴纳60万，那个头目125万，你要领这个钱呢，然后过第二年，所以因为土地变值了，土地那个价值增值了，所以要纳60万。哦，那个头目气到要死，什么怎么可以给我们好高兴，又给他纳税？哇，这个很像是这什么政府，这很像土匪一样的。这不是只有土匪哦，在天狗部落那个地方，整个因为有的人不缴纳了，好像被骗的感觉。所以他们部落就讨论，我们不要去缴纳，结果连那个土地的也不能给他们变更，而且也不能给他们开采，哦，全部都在那边站着。后来有一天，有一个晚上，两点的时，几个将近十四、十五个的警察围绕着三更半夜呢，三更半夜哦，快两点的时候，就那个挖土机在那边就挖了这一块，然后另外一块在部落当中嘎啦嘎啦嘎啦，哦，很多太阳组的说啊，921又发生了，大堆当，他们以为是真正的大地震，一看啊。怎么是怪兽在那边把我们的土都挖来挖去？没有办法，无法度啊！这是中华民国的土地法，所以这些都是强迫。还好没有这个高沙族没有拿翻刀跟他们拼，结果无意义啊！所以就眼瞪瞪瞪着眼睛就看他们这样把怪兽。弄到他们的土地，这个都是滥用他们的特权的文化，所以无论是任何的把关，刚刚谈的把关问题，不过这个姓马的马英九啊，他很喜欢是撇清的，把重要的事情就交给他属下来担当，所以我把他 撇清文化。他的生平就是这样的，在他的面前法律会转弯，有钱有权势的人与平民关系完全是上的人跟贫困之间的关系，这个就是我们现在让台湾人我在台湾民台湾流亡政权的里面是现在的写照。
无论怎么抗议，或者是民意代表，在他的体制内做抗议，无可能改变因家己的体制，嘛是无可能。亲像阿扁，不是？我们看看，在你争我斗的时候啊，流亡中华民国执政，他就说：“哎，台湾当作他们自己大财产和领土权，那台湾人民跟着一样的迷途下去吗？”所以今天是不是让台湾人活在永久占领的治理当局呢？还是让我们提出更大的对美国的巨大的抗议？所以今天我们台湾民政府的秘书长李秘书长在2006年10月几号？24号的就控告美国，以人权来控告美国。一个台湾一个人是安怎，是为什么有那么大的能力能耐来控告美国？那么大的国家，一个小小的人民控告美国，那么大的国家，这就是必须定的眼光。还用战争法、国际法，还有旧金山和平条约，用这样的法来控告美国。所以到现在，美国真的确定，也是确定，最后就在2009年8月6号的时候放弃抗辩权。放弃抗辩权，表示你们所台湾人所控诉的林志深等228个人控诉的这些，有他的真正的存在的价值。所以以后呢，你们要保到高等法院判决5个项目，我们来再复习好不好？这里判决5项，第一项是什么？本土台湾人无国籍啊。第二啊，现在政府不是国际承认的政府。第三，本土台湾人嘛是外地活在政治炼狱中。政治炼狱中，你们知道意思了哈？最清楚是酸固的习哦，在选举，大家我以前也参与泛绿的，帮助那几个泛绿的，不管是立委啦，不管是总统啦，我们几个牧师也在那边参与，然后跳舞啊、唱歌，帮助他们。哎，阿扁说：“哎，我们来选。”当我第二任的时候，来改变体制，改变中华民国，改做台湾，安尼好唔好？好啊，欢喜个。然后把我们的从法律现在的中华民国的宪法呢，我们改为来做制定。让家己台湾的宪法，安尼好唔好？好啊，哇，高兴的。结果到最后，他还在监狱里面呢。啊，不晓得有没有听，他可能写很多的著作了哈。不过这些都是确定，原来美国已经委托迄个台湾治理当局来暂时管理台湾。所以美国也很清楚，真正的身份是受托的关系，不是有主权的关系。我们再回到刚刚所讲的，日本在治理台湾的时间，除了1937年皇民化以外呢，那进入到1943年，然后一直到改。用他们自己的主权来治理，然后台湾是满清政府的土
迫之地，然后就整理整个台湾的领土权、人民权，还有整个台湾人民当时的国籍，就已经纳入在日本天皇的臣民之下。所以在1945年4月1号，日本天皇昭告全国、全世界的这个昭告书的时候，真的确定台湾人就是日本天皇的臣民，所以那时候就已经成立了真正有主权的一个地方。所以那时候就因为成为日本天皇的臣民，那台湾人民就有参政权跟参战权。所以那时候很多台湾人也是参顾第二次世界大战，连我们高沙族的特工、高沙族的义勇军也开始成立，也是参与这样的参战权，因为已经成为我是真正的日本。所以那时候他们对台湾、对自己的人民成为日本天皇的臣民是非常光荣的，不像现在台湾治理当局流亡政府用仇日的方式一直仇恨日本，所以为的是要把我们灌输说咱不是日本人，咱本来是咱的祖先是中国人。所以流亡政府说祖先是整个从第几代，所以秘书长讲过说，他的祖先有17代，他不相信了。秘书长不相信说，我17代有那么多的名字吗？就像各位，你有的人说你的祖先底对，你的祖籍是在哪？福建省，或是四川，或是上海、辽宁、东北，这个就是灌输我们中华民国，灌输我们这个教育，就是我们都是从中国下来的。我们每一位有没有记得你自己的祖先的差不多有几代？阿公、阿嬷、阿祖、曾祖父，那个名也是不知道。但是有的人说可以一直到10代、15代、14代，你有可能吗？都是编这些扭曲历史的事实，都是在这个流亡政府的手中。所以我们高沙族不要以为说我们也是一样，也是从中国人来的，竟然廖国栋立法委员，他是个教会的长老，竟然也说我们高沙族原住民也是从中国跟中国的少数民族一样的有血亲，不从哪里来得到的消息，乱供。所以不要以为说立法委员都会懂，也是赶快中华民国，他们这些流亡政府的。而今天我们来思考本土台湾人，我们都知道说 The people of Taiwan 和跟那个 The people on Taiwan 不一样，对不对？那今天我们台湾人付出那么多那么大的代价，为何要付那么大的代价呢？除了大日本帝国天皇弃之不顾呢，就等于放弃我们当时的正常地位，因为战输了嘛，那是还有情有可原的。但是关键性是美国用模糊政策造成今天68年来一直生活在政治炼狱中。所以我们谈到政治炼狱中，我在初级班也讲的，也上几期也讲得很清楚。一个逃亡的人来到你的家，然后被你照顾50年也好、60年也好，最后变成他老大了，然后他也跟你一起来决定你的土地权，然后你的所有权呢，他也有权利参与
安尼合理无？当然不合理啊！一个逃亡的人，逃亡逃难的人，然后已经你来到你家里，你已经帮助他，因为你的缘故，让他的生命保存，遐尼好机会。了后五十年、六十年了后，变作伊是你的主人，会当甲你来解决你的土地的管理，实际上无合理，有公平无？当然无公平啦！今仔日流亡中华民国嘛是同款，逃难的人，所以秘书长讲得很清楚，他们本来就是难民营啊。当然，你跟有的是跟中国人一起结婚，就像我的姐夫啊，辽宁省啊，他是山东，为了谈台湾民政府，我跟他谈了好几个月，所以一看到我就有一点生气，不过我不能气他，因为他80多岁了嘛。我也跟他说，姐夫啊，凭良心啊，凭良心讲了，我是牧师啊，你是领过中国人的薪水，你当这个，因为他尚未退休的嘛，那这一段你都是领中国共产党的薪水吗？刘轩不能这样讲哦。哦，那时候我的名字是李福全，他每次说李福全不能讲，李福全不能推翻中华民国，中华民国是你家的事情呢，仅叫台湾人用我们台湾的血汗钱当作你的薪水来照顾我的姐姐，嘛感谢啦，也是感谢了，但是不能用感情，还是用法。我们民政府以法来做基本，所以本来中华民国逃亡，他是逃亡的，你也知道啊，姐夫啊，你不是上次也跟我讲说，你15岁的时候被蒋介石强迫带到台湾吗？我姐夫没有讲，没有话讲了，我讲事实啊，属实的，这不是感情啊。因为要改变中华民国，唯一就是让他回去嘛，不然的话回到金门马祖啊。我们高沙族将近700多个阿密斯的高沙族年轻人，在金门做了非常漂亮的建筑物。这几个月，从去年一直到现在，他们做的，很多金门人说啊，这个就是旅馆啊，以后会从中国来的也好，从别的国家也好，来这边住旅馆的，就高沙族的年轻人在那边暗笑，偷偷自己在笑里面在，什么是旅馆呢？那么大的建筑物是很像是上班的建筑办公室呢，跟旅馆跟那个旅馆可分得很清楚啊。就上一次有两三个。来接受我们的民政府训练，他才告诉我们这个事实的故事，是仅假属实的，是真正的事实啊。所以都是用骗的方式一直把我们当作可以被骗的，所以今天除了政治炼狱，因为我们还没有走出国际正常的地位，所以还是活在政治联姻中。所以为什么美国说公民投票公投和台湾独立是意味着宣战，那表示说他真的是美国体恤我们，是从我们秘书长控告以后来一直帮助我们。你看一个逃亡的人跟你们本土台湾人来决定来选举，这个实际上你们台湾人真的是公告这样啊，但是今天也是赶快啊，对吧？但是我这些都要改变，要改变，是民进党改变还是因自己国民党改变？对吧？他们没办法改变，
只有谁可以改变中华民国？咱的台湾民政府，安尼好不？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所以今天我们看看，虽然用霸权抢夺啊，特别是在陈仪接受日本投降书的时候，实际上他是代表四个盟国代表这个接受这个投降书，就那时候他们就马上讲说，这是中国战区，我们台湾省在中山堂这边来接受这个投降书。你看他把中国战区改变了，原来是什么？太平洋战争，太平洋战区，不是中国战区了。所以这个是已经改变了 然后实际上美军在1945年当日本投降8月15号的时候，美国就占领台湾嘛。啊，当然那是太平洋战区啊，那有中国战区。结果虽然说不是主权独立的国家，那很多流亡政府，那他们一再跟那个中共呢再重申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所以流亡政府也跟着中华人民共和国，无论在台北的合约或是在他们登记录，或是中华民国跟中共之间呢，他们有一个默契，把台湾当作永久占领来代替主要战权的美国这个国家。所以他们意味一直到现在，他们一直把它当作这就是我们永久的土地。在我们看台湾省行政长官在1945年9月1号重庆宣布成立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以台湾警备总部，这些又被更改。行政长官公署原来是应该是占领者征服者成立一个平民政府，就是我们现在的台湾民政府。但是蒋介石集团他们不但没有成立民政府，改变事实，当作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和台湾警备总部。那这个台湾警备总部是实际上原来是军事政府的地位，所以这个两个民政府还有军政府都改变为台湾省的省政府，然后还有一个警备总部。这个就是他们要用永远的占领的心来占领台湾，所以就改变了很多的事实。我们看看他怎么改变。我刚刚所谈的说中国战区台湾省，这是他们的文件里面记载。但是海洋第四公约讲得很清楚，第四十三条第三篇第四十三条，合法政府的权力实际上即已落入占领者手中，应尊重当地现行的法律。结果不但没有尊重当时日本，因为我们当时本来就是日本的法律啊，那蒋介石集团就改变成为中华民国宪法。但是很有趣啊，中华民国宪法是在中国著作的，那有没有台湾放在范围里面？有不？没有啊，本来就没有啊。所以这个连现在的台湾现在的中华民国宪法一直到现在没有办法用他们立法委员或是来改变为把台湾纳入在中华民国宪法里面，都没有办法纳入在里面。所以可见他还是在
一直继续骗我们。所以连海洋工业也告诉我们，55条也好，你只有加以管理，而不是侵吞。那中华民国政权，他用拨迁来到台湾，实际上是用逃亡逃难，所以把这个字又改变了。所以不但把台湾人的国籍，原来的日本国籍，集体规划为中华民国国籍。在1月12号的时候，1946年1月12号，那用228事件又屠杀我们台湾的大精英，白色恐怖，这些都我们在初级班都上过了嘛。那今天我当个牧师，很清楚这些扭曲的事实，真的要面对事实来讲出真正的真理，真正的事实在。圣经有一句话说，传福音给贫穷人，被掳的得释放，瞎眼的得看见，受压制的得自由。所以我牧会，我照顾教会已经35年的时间。我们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很喜欢用台湾独立，我过去也是主张台湾独立，但是我进到台湾民政府的时候，原来我们不是已经独立的国家。所以当时以前都想着说，让其主管独立的国家啊，台湾人民来决定自己的前途啊，决定自己的总统啊，决定自己的国土啊，有军方啊，有军人啊，有外交。那台湾民政府进来的，我到台湾民政府才发现啊，拢是骗人啊。那我当一个牧师不能继续再骗下去，我自己站起来。很多人不谅解，说啊，牧师你已经做了35年，我们差不多30年就可以申请退休了。但是我觉得我还年轻了哈，其实这兄吧已经60多岁了哈。不过我们自己说年轻就是年轻，安尼好不？这就是让民政府你听。有奋斗，有这样的精神，我们继续来打拼。所以今天发现说，太多台湾人，本土台湾人被捆绑，真的是太多的被捆绑，土地没收。你看高沙族都有保留地呢，什么是保留地？保留地，什么是保留地？保留地那个真正保留地不是你自己的土地，是吧？我们几个大雁在那边，热钱是哪那不要啥？我也是热钱的。你看他们摇头了。我问他们说：“你们的土地吗？”“不是啊。”说：“中华民国的土地。”搞家来，这个真的是气个。但是我们发现说这些事实，来告诉我们所有的高沙族同胞，结果很多人不敢接受啊，说啊，你不能推翻我们的母亲啊，把中华民国当作自己的母亲，什么时候把中华民国当作母亲啊？真的是会害。我们看看有没有发现，在这个是圆山饭店哈。拍摄好，这是圆山饭店，党外，然后中民主进步党，他没有写台湾民主进步党呢，他只有写按照英文 DPP 就是民主进步党，他没有加 T 呢，他没有加 TDPP， 他只有 DPP， 因为有个空间嘛，实际上是中华民国民进党啦。你知道不？哦，所以我就发现一个玄机啊！民族进步党不是一直反对国民党吗？
是不是反对国民党？以前啊，为什么有人权啊，然后有美丽岛事件啊，对不对？所谓那个精英已经成为民主进步党的领袖群了。一个反对党的人，会当在燕山饭店底下成立，有奇怪无？什么奇怪？我们来思考一下。好，不知道，好，不知道是属于日本天皇的主权。好，讲一摆来看嘛。依我知道的哈，我听演讲听来的啦哈。他说这个当时那个民进党要成立的时候啊啊，那国民党就给他写了切结书啦，说要效忠中华民国啦啊，才让他这个党的正式成立这样子啊。啊，虽然民进党他们也是主张说台湾独立啊，啊，台湾要自己决定啊，啊，家己要管家己啊，家己做当家做主啊，做头家啊，哈。那这些情形，我想是因为他们都不知道，我们一直来都是处身在，我们这块台湾是美国占领权的土地，那日本天皇的有主权的。权力这样子啊，我想是可能是处于这个地方，好，多谢。又是中华民国流亡政府的体制下，所以好啊，那拍手，我们谢谢他的，很好。那我是想另外一个问题说，反对党竟然在被反对的最重要的饭店在那边开会，一定刚刚我们这位老姐妹所讲的。一定有原因啊！这个原因呢，领袖群敢那知影尔，民进党的党员知影无？唔知。台湾人民知影无？嘛唔知。高沙族知影无？嘛唔知。所以这些事实都不知道，因为我们要被蒙在鼓里面，所以一定有谈条件。其实秘书长讲得很清楚，啊，刚刚我们姐妹所讲的。什么成立在那边都可以，你要什么都可以，但是唯一的不能改变中华民国的国民国号。拢什么拢会使，会使做，但是有一件条件，中华民国这个国家这个名袂当改，所以。他们就说：“这个就是效忠一样啊！你看，在海洋公约，你不能为敌人的国家效忠呢。秘书长不是跟我们讲吗？中华民国是不是我们的敌人？是不是敌人？不能是啊！他就是跟美国一起的啊！”那美国跟他们联盟，对不对？那美国轰炸我们屏东、台湾大学、台大医院啊，整个地方新竹啦、啊，什么火车站都轰炸、啊，当然是我们的敌人啊。那竟然阿碧讲，我袂当者就是袂当者，我们都清楚了，也听过了哈。是安那袂当者，因为中华民国。就职中华民国总统第二任阿碧第二任选举当选总统的时候在那边就职说效我是第几任总统要效忠中华民国第二个要实现中华民国的宪法要实现中华民国的宪法而且要帮助中华民国国民有讲台湾人民无有无不违背以上誓约者104条底下
底下等，在等什么？104条，你违背誓约者，死刑一条。所以阿扁说：“我违当者就是违当者嘛。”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很清楚，有这样的状况，原来给我们暗扛。所以这一些没有办法改国号，所以这就是我做不到，别人也做不到。这就是原来已经和流亡政权罢控四条，罢条条喽。我们做牧师的都要学习卑微记呢，我的卑微记还可以写呢，因为有八音，因为网络我找不到，有一二三四八条条喽那个。好，同样的维基百科也是有他们自己的人员在那边写，每个月第二个礼拜六，周六在那边写。写著作《维基百科全书》，结果把那个有一次，好，这个是也是意识形态的，就像圣经土地神学家一个 Norman Chubb， Hubble， 这个 Hubble 他有六个意识形态，我们在研究的时候有一个。特别是智慧君王权，你是君王派的，你一定会帮助你当代的君王，这个叫做君王意识形态。今天嘛是同款，你是中华民国，你一定要帮助你中华民国这意识形态，你不可能把它调换为你自己的意识，你一定要，你本来不是你自己的意识。但是因为有中华民国约束你，你不得不遵照中华民国。那不是哦，铁饭碗破去了。所以有几个说，我们有200多个法学专家，难道赢不过你们林志深法学战争学家吗？我就告诉回应他们说，这几个200多个法学国家，我不讲多事了。但是假若违抗中华民国，你写真正的台湾历史真相，而且要结束中华民国的时候，谁敢跟我们的秘书长大胆的讲这句话？有不，他也没有话讲了。东建博啊，那几个法学国家法学博士的，你只要像我们秘书长这样想结束中华民国，哇，你铁饭碗。好动起啊，是不是？当然了，这个是铁饭碗，他们怎么会放掉呢？所以今天我们就面对这样的问题。美国政府他占领这个土地，他就也按照古巴、德国、意大利、日本、朝鲜、阿富汗、伊拉克都有军事基地，没有什么例外。台湾也是同样，因为台湾也是他占领的，内湖不是有东湖路100号，大约7架，差不多7甲的内湖区，内湖里面是亚太指挥中心，美国军事亚太军事中心，是整个掌控太平洋亚太，而且是这边。这个地方好，内湖金湖路2亿1600万美金，等于62亿8800万台币，还像我们住99年家，99年呢，姑姑啊，意思就是姑姑啊，我们打样的话，姑姑啊。你这边等到老了，姑姑你好意思的。好，这个就是现在的大概
不是，应该是明年会做完，所以那时候会有更大的事件发生。所以既然我们看到都是在建构法源里面，特别在旧金山和平条约，那在这个23条或是第4条都已经讲述美国军事政府对日本与日本国民财产处分的有效限，就是美国有处分权，有支配权。所以为什么我们秘书长控告美国，目的就在这个地方，因为美国有对台湾的占领区呢有处分权，处分权甲来以分配权。敢那美国有迄个权利，所以秘书长等228个人就控告。所以唯有这样的一条路，我们今天台湾民政府才有存在的地位。没有控告，也没有旧金山和平条约的依据，除了我们民政府以外，你怎么去组织任何的组织，或者是哪一个单位，弄不好。现在目前，有听说是有4个民政府在成立了，在台湾，有4个民政府。那美国要承认，都要承认这个4个民政府吗？有无？就像你的所有权状，你已经，跟另外一个人已经签订好了，然后契约都写好了，所有权就转给他。然后有另外3、4个说：“哦，我也是，我也有跟你们契约，但是有契约无？无啊，那3个是自己认定自己啊，自己认定自己啊。”所以美国不可能承认这个全部4个民政府，干他承认跟我们有诉讼关系的台湾民政府才有这样的权利。所以我们看看，既然有美国军事政府军事基地在台湾，很多人在讨论，特别是几个学者，我们在讨论的时候说，你们有没有拿出这个证据来啊？啊，美军有没有给你们证据说，你们是唯一美国委托你们的？我们拿给你看，立马不相信了。台湾人就是安尼啊，你即使拿东西给他看，马是不相信了。所以这个台湾人奇怪，被68年被这个 ROC 洗脑68年的话，弄不敢哦。所以你们也很可怜的哦，来到这边有时候被亲戚朋友，你是笑啊？嘛不要紧，别人讲笑，但是咱家己讲唔是笑人，安尼好无？就是安尼啊，肯定家己啊。自己有信心吗？所以，那我们刚看的这几个条约，然后我们再看底下哈，美国驻联合国代表发给国务院的电报，1949年11月20日，中国中。共产党政府的11月18日，10月18日给联合国秘书长的官方通信正文摘要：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央人民政府已经在10月1日正式成立，是唯一合法代表中华人民共和国全体人民的政府。目前四处流亡的国民党反动政府啊，及残余流部队。将很快被消灭，因此已经丧失其代表中国人民的一切法律与事实之依据。哎，共产党嘛是怎样？迄个联合国的法律事实的依据呢？好，比中华民国厉害嘛？所以当然，他已经替代了这个中华民国国民党，而且
中华民国那时候就已经消失了，成立以后就当然就会消失，难怪逃到哪里？可怜的台湾人啊！还好我们有，他们有什么手腕呢？我们看看 Chinese Taipei、哦、大家都很清楚，不必解释了哈、哦。那特别是我跟高沙族在谈说，我们将来哈、哦，这个 Chinese Taipei 都是很多，特别是职棒的职业棒球，很多都是高沙族青年，然后到美国代表也不少高沙族青年。我们台湾民政府重视高沙族的体育、体能、运动，好好组织真正的台湾高沙族打卡沙沟，不要以中华台北了。所以秘书长不是常常在问我们说，中华台北跟日本打棒球的时候，啊，日本红魔浪。打全力打，结果很多同性呢受过训练的，啊，烂输了，是不是烂输？那是中华民国输了，日本就我们的母国，当然我们也高兴，但是那个观念不会那么快了吼。好，这些都是无论在朝鲜时代哈，他们用。这个军官监视，今天有很多的监视在我们周围，哦，啊，你不要以为是你去哪里啊，我可能难怪国民党说你周边就是都有间谍，不是吗？不过这个不必怕，因为我们有台湾民政府，所以今天我们来到台湾民政府，我们就是把。很多流亡中华民国的治理当局，他们所做的本来什么都没有，变来变去什么都有，而且变得更多，特别是他们的党产。我们有一个，还有一个，我为什么刚刚讲的危机也有意识形态？中华民国实际占领了台湾，也就是国际法中的。无主地最先占领原则，所以范文的真正意思就是说，中华民国依照无主地最先占领的方式将台湾纳入领土范围，日本当时不对此发表任何意见，所以也是同样意识形态。为什么意识形态呢？他们以为说他们占领这个台湾无主地，因为一看哎。欸都是藩人啊，他们说藩人都是化外之民啊，没有把高沙族当作人看，所以就当作无主地来看。所以中华民国进来了，当然这个没有人住的地方叫做无主地，所以就把它当作这个就是我们占领了。萧郎真的是骗人啊，什么没有人，谁在那边？打卡超过在那边了，吼！打卡超过加油啊！但是很可怜的，打卡超过告诉他们参加台湾民政府，他们说不行了，我们那个18%会没有了，公教人员都没有了，对，那警察都没有了，这些都是讲的那些。我说好啊，你用你的18%，台湾民政府看看你有没有18%。啊，真的啊！当然了，那个18%是中华民国名义上是给你是台湾人民的钱呢、啊，但是中华民国不在了，流亡政权没地，然后逃到金门马祖平潭岛那边呢。那跑到那边的时候，你还跟着去啊？你去啊？你去啊？靠58%不？啊丢！哦，真的啊！我那时候他再考虑一下，啊、哦，牧师，我考虑一下，好考虑，不要了，这个福气不在你这边，没有考虑的进来的福气就来了，安尼好冇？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在周围一直在困扰我们，所以真正的无主地，
台湾本来就有高沙族里面的住在里面的，至少八千年以前啊，一万年久啊，对不对？有，特别是在东部那边的文化遗迹啊，讲得很清楚，至少八千年、一万五千年的历史古迹啊，所以高沙族早就在那边。同样的，今天也是一样。不过，美国驻联合国代表发给国务院的电报，在1949年11月20号的时候，虽然是的确是成为中国共产党政府已经替代了中华人民、中华民国的地位，所以当然就中国为代表的事实性的依据。那在中美英三国在开罗会议，这个都是我这个在初级班大家都听过了哈。不过我前几天看那个杜鲁斯在开罗会议的，他们在讨论，然后一直讨论到那个旧金山和平条约，要订定旧金山和平条约的一年前呢，杜鲁斯就发表了一篇演讲，那里面他们说，实际上在整个的日本的地位已经虽然是战输了，但是这个日本呢，他们还是有决定自己不能只有防卫队而已，应该他们也有主权来攻击敌人侵占的那种能力，不能说我只有防卫而已，然后连攻击敌人的那种军事的基地或者是军事的能力都没有，那这样不是更糟糕吗？所以可见杜鲁斯还是为日本人民着想，所以他在发表那一篇的文章的时候，他也已经记录得很清楚。所以这个防卫队呢，不是只有保防而已。什么是防卫队？你知道吗？什么是自我防卫？就是别人打的时候，你就把它挡住而已，只有挡。但是你不能攻击，这个叫做以前他们讲的防卫队。但是杜鲁斯说不能这样，因为他周围的还是有敌人，苏联或者是中国。这些还是会继续攻击日本，虽然是防卫队，但是他们至少也有军事的力量能够攻击，不是只有防卫，是可以攻击的，所以那时候才保住日本。所以那时候旧金山和平条约订以后呢，很多人就签署，虽然苏联勉强说承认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但是他仍然还是站着中国的立场。不过像这样的事情都是在因为开罗公报呢，他们用很多的议题来做改变。开罗公报里面说用武力呢，日本强迫以武力来窃取台湾呢？那这个是在教会公在开罗公报的时候记载的几件议题。所以他们是不是说，是不是一定要归还中华民国？那美国、英国这个两个国家呢，本来不打算将澎湖群岛归还中华民国，因为被打败，中国1950年11月1号到4号间打败美军，赢了北朝鲜的云山战役，加上中国的日益扩大介入韩战，所以那时候美国就很聪明了，调整他原来归还把台湾归还中国的一些机密要件，那一些的事项都讲得很清楚。你不能，因为蒋介石那时候也告诉中国的代表，
对蒋介石说，在归还把台湾归还给你们中华民国之际呢，不能侵入他国，意思说不能去侵占别攻入攻占别的国家，这个就是他们定定到最后，已经朝鲜韩战爆发，所以趁那个机会呢，美国就向联合国抗议，说中国人在侵占朝鲜，所以在开罗会议的那些的内容都无效，因为那只不过是也不是契约的。好，这个是韩战爆发的时候，波茨坦，我们看看最近，因为剩下几分钟哈。那今天台湾治理当局为什么一直继续骗术？我们也听许格林教授讲的文化艺术，都那边解密都很清楚啊，在初级班的。那今天教育政策、教科书会是唐三公没有唐三骂哈，没有汉人哪来的汉字啊？国共仇恨日本国，然后台湾人以台湾做主，用荒唐的选举，然后今天把台湾的金融掏空起来，这个就是整个台湾治理当局的最大的骗术跟霸占。我们看看用五凤故意欺负我们高沙族，什么我们高沙族州主来杀五凤，那都是编制。所以有几个高沙族青年把五凤铜像在嘉义南投县政府那个五凤铜像，有几个牧师也把跟着拉下去。我没有参加，因为我在台北牧会比较远的地方。好，这些都是你看，我们看看在碧潭桥头那边有没有看到八年民国25年八月竣工，你看这个是用补的呢，很会捏造事实啊，这是这一群是日本做的。好，你看这台北的碧潭桥都被他们像这几个都是，你看也把它当作哪里有唐三公，你看这些都是画面，以前他们对这个清朝时代，你看他们用电影，中国国民党用电影来丑化当时的台湾人民，甚至把它当作说我们台湾的祖先就是中国的用这样的来欺骗我们，那然后就尽量背四书五经，放弃自己的本土语言。你看这些道教，然后到现在把它当作中华民国的国教呢，儒教变成中华民国的儒教。好，这些都是，这都是鬼扯啊。好，这个是在满清政府的时候，你看。那今天我们台湾民政府的存在，就是要把台湾在国际的地位做一个正常化，这就是我们今天来。那在鲍威尔那边说，台独是宣布，这个是习近平。再上去，习近平跟鲍威尔谈的，台湾没有享有独立的国家。这是还我土地，都是在骗我们高沙族。好，所以打高沙沟是日本人最喜欢，所以我们将来台湾民政府期待这种的景色，希望真正的清净，任何的领域都因为你我们的参与，让台湾回归正常化。那今天会让
不能八部合音，然后很多高沙族的声音唱得非常嘹亮，希望各地方都有一起。所以台湾民政府的时候，你们在周遭的高沙族的文化一起联谊，然后就一起学习，我们也学习你们特色的文化，你们也学习高沙族的特色的文化。我们秘书长很年轻哦。好，希望判决这个都已经在进行式了，美国放弃抗辩权都一直进行，这个就是已经告诉我们说，我们都在被美国这样继续在帮助我们，所以明年更清楚，我们在1月1号的时候，看我们秘书长会宣布更大更好的新闻。也谢谢各位，辛苦大家啊，让你们大家继续发表，为着台湾民政府的未来，好，辛苦大家。各位校员，请起立。下课休困10分钟。